8个方法缓解打鼾，第一个就是调整睡姿，尽量的保持侧卧的睡姿，避免仰卧的睡姿，因为仰卧呢会导致舌头还有这个软腭后垂，堵塞我们的呼吸道。第二个就是体重管理，过重会增加打鼾的风险。第三个，避免饮酒，还有吸烟以及吃安眠药。饮酒和安眠药会放松我们的喉咙还有舌头的肌肉，会增加打鼾的几率，所以尽量避免在睡前饮酒或者是使用安眠药。第五个，避免过度疲劳，因为疲劳会导致肌肉松弛，会增加打鼾的可能性，所以要保证足够的休息还有睡眠。第6个，适当的运动。第7个呢，就是改善饮食，少盐、少油、少糖，不喝含糖饮料。第8个就是改善我们的睡眠环境，确保睡眠环境安静舒适，避免噪音还有干扰。